如果没有我们这所学校，他们就会被职高录取嘛，他们就去职业学校这边进行上课。那么他们接下来的一个学习的过程还会比较艰难，一方面是一个学习环境的一个不同，另一方面我们孩子可能也在那边也跟普通类型的高中是不一样的一个学习的氛围了。现在中考不是结束了吗？怎么样才能进入咱们学校？每个地区的一个录取的一个标准不太一样，所以当地要根据当地的一个分数线的一个情况来进行安排。但是我们这边给到苏州这边家长是有一个实验班和两个美术班的一个名额，但是之前来我们这边咨询的家长和孩子也比较多，所以其实能够给到家长孩子的名额已经不多了。您带我们参观一下整个学校。这边是过来咨询的家长哈，咱们学校高中的升学率怎么样？像去年我们这届高三毕业生的综合的本科率是60%哦，虽然他们的那个综合本科率看上去并不高啊，但是因为我们头一年办学的时候，中考的录取分数线是比较低的，那时候只有380几分，但是他们的提分率很高，我们综合平均下来，孩子们的提分率都在100多分，甚至200分左右，所以对孩子们来说也是不容易的。我们通过3年的努力，他们跟老师们一起努力拼搏，能够达到60%的一个综合本科率，对他们来说已经是很厉害的一件事情了。像我们中考分数线头一年是比较低，那时候380几分，那么现在我慢慢把这个中考录取分数线也提上来了，现在在450分左右。卓越班今年的一个分数线已经达到527分了。我们是湖州市南太湖双语学校，也是我们湖州市直属的一所涵盖儿童之家、小学、初中、高中的一所 K12的民办学校，所以我们从18个月到18岁的孩子都在，也可以看到我们校园里非常温馨的一个场景，就是我们的哥哥姐姐跟弟弟妹妹们在一起，主要是面向我们湖州本市级以及我们周边地区的一些家长跟孩子。尤其在我们高中段的时候，我们会吸引像湖州本市级目前我们杭州、嘉兴、苏州啊、昆山啊、吴江这些地区也开通了校车，所以家长不用亲自来接送。因为像我们这边的校车站点的话，我们会把每周五的下午会把孩子送到我们的校车站点，家长只要去校车的站点进行接送就好了。目前在我们学校这边江苏的孩子有将近100多个，这是我们以前的学校名称的一个缩写，后面我看有一行字，后面就是我们从2017年一直沿用到现在的一个教育理念、办学理念，就是适合的教育，这是最好的教育，就是贴切到孩子的一个成长。对，我们是希望给到孩子最适合的一个教育，因为每个孩子都不是完完全全一样的，他也不是工业线上的一个流水线的一个产品，对，他每个孩子都是独一无二的一个，就像孔子说的要因材施教。这边就是我们的一个教学区域了，教学区域啊，我看进来以后这边有一面墙来贴孩子的照片。对，这边也是记录我们孩子日常的一些学习和活动的场景，这里面有我们的一些毕业典礼啊、研学活动啊，以及他们日常的一些教育教学的一些场景，就让家长来可视化。对，那给孩子也是个激励嘛。对，还有这边我看这边是光荣榜。对，是期末考试的倒计时吗？距离学考，他们高中是有一个学考的。这边我看是每一个科目他考的比较好的同学会贴这儿。对，单科的、全科的以及进步的一些学生，我们学生的一个日常的一个教学的区域。现在就在上课，他们可能是在考试，要打扰孩子。从后门隔着玻璃拍一下。我看走廊里面这贴的是老师的照片吗？对，就是我们高中部一部分老师的一些照片，有我们导师啊、班主任啊、一些学科的老师都在里边，这是对老师的一个介绍。对，看着都是很有经验的老师。对，我们的老师都很比较厉害，尤其是我们第一排的那几位，很多都是我们的特级教师，对，聘请了很多名师和骨干老师。目前有3个餐厅，然后接下来可能会新开设一个。少数民族的也都是有档口的。少数民族没有特别的安排，但是我们的特色菜会比较多。明白。教学部是3层，每个学部的教学楼层基本上都是3到4层。就高中的也是3到4层。对，也是正常的一个教学区域的一个设置嘛。对啊。这边呢，这我看这个大叔随时会。对，我们校园除了自己学生在负责教室的卫生以外，像我们的走廊啊、校园环境都会有专业的人员来进行打扫和清理。因为确实学校比较大，对，有时候树叶也会比较多，外面有时候风大的时候地上也会有一些垃圾，然后我们的物业的人员都会安排进行清扫，专人来进行清扫。对，当然孩子自己的卫生包括他们宿舍啊、寝室的卫生都要靠自己了。哦，明白。这边是我们小学生的一个教学区，一楼是我们的一年级。对，对，根据他们的年级，他们会有进行不同分配的楼层。高一点的就上去一点。对，然后这边是我们高中生的一个餐厅。正常的餐厅以外呢，我们还配备了我们的生活超市。家长可能比较关心孩子会吃什么，会能买到些什么。餐饮是正常的一些套餐啊、选菜，大家可以自己选择。因为我们4年级以上的孩子都是自己选菜。包括我们这个支付方式也是刷脸，绑定家长的支付宝。
比如说我们的孩子吃多少，我们家长可以实时的查看。对，吃的啥也能看到。每个菜品都有相对固定的一个价格，比如说素菜是2到3块钱，对，荤菜可能是8到9块钱，然后特色菜反正基本上一顿下来的话，也就是18到20块钱左右。四年级以下的孩子为什么说就是不能自己选菜呢？因为1到3年级孩子太小，他可能端着那个菜盆呢，会小手一抖，可能这餐就到地上了。我们食堂工作人员给他端好在桌上，自己吃就好了。这个就很细节了。对，四年级孩子以上呢，他会稍微大一点，所以他自己可以根据自己的兴趣爱好喜好来进行分配。明白。当然，他我们的一个膳食的合理分配也会给孩子们进行一个保障的。这边就是我们接下来要去的高中的宿舍楼。高中和小学这边是一道门分开的，因为我们所有的教学区域跟生活区域其实相对比较分开的。我们像我们孩子在教室里面上完课、上完自习，他们回到寝室主要的任务就是休息了。因为像他们从早上7点钟开始上早自习，一直到晚上9点40分左右下晚自习，时间还是比较长的。对，然后我们这边10点半左右也要熄灯了，给孩子们在寝室的一个生活的时间。所以他们除了正常的洗漱、洗衣服以外，那么接下来时间主要用来休息。从左手边开始呢，这边是小学、初中的宿舍，然后是我们的小学楼，中间是图书馆，再往那边的博学楼呢是我们的高中楼层，然后旁边这栋是 STEAM 大楼，最右手边的那栋是我们的艺术中心。这是我们一个人工的湖，但是呢，它也是我们皮划艇的一个训练的场地。对，刚才说了，我们的码头在前方不远处，然后我们皮划艇的训练基地就是这里。在国内的私立学校中，有皮划艇项目的其实很少。对对，咱们为什么要加入这些皮划艇呀、高尔夫呀这样的项目？主要的原因就是让他们拓开一些眼界，然后去学，找到自己的兴趣，然后培养成自己的特长，让他们有一技之长。这三栋大楼呢，其实都是我们的一个学生宿舍。这两栋呢，这是我们接下来要启用的我们的高中的一个宿舍。目前我们有很多的高中的学生已经在这边入住了。所有学生都住这边？这里是只有高中的学生。这建了多少年？这学校？学校2017年9月份正式开始办学，这筹建期呢，从我们2015年左右就开始了。这边是过去以后是通往宿舍的大楼。对。这边也可以看到我们有保安在这边执勤，所以我们的安全性家长可不用担心。我们除了24小时的监控以外，我们关键的一些区域都会有专人来进行看守，一方面要保证学生的一个安全，另一方面呢也会有一些紧急的情况可以帮忙处理。所以我们的学生和家长有任何的特殊情况呢，可以第一时间找到我们的班主任，也可以找到我们的生活老师，也可以找到我们任何一位在学校执勤的老师和领导都可以。那这边的话，学生是几点进入这个寝室？基本上高一学生是9点40分左右下晚自习，对，所以他们回到这边的话也将近9点40多分，然后开始安排他们的洗漱，然后这边就门锁了。对，他们生活老师会到了时间节点会给他们进行点名的。早上开放的时间基本上6点多就开了。我们的学生一旦起床就可以去吃早饭，然后上早自习了。学生的宿舍区域？对，这边可以看到就是我们学生正常的一个生活的地方了。对，我看这每一个宿舍的门都是开着的，这是为啥？对，这也是保障学生在他们的这个学习的时间可以保证寝室的一个通风。因为确实这两天南方的气候比较潮湿，对，所以生活老师除了给他们开空调以外，也要保证他们日常的一个通风。这都是生活老师在做。对，他们学生主要是保障自己的一个寝室的一个卫生。哇，这真干净，我看地拖的，这是学生拖的还是生活老师拖的？我们的学生会自己照顾好自己寝室的一个卫生，当然我们生活老师也会帮忙协助。明白。这是双淋浴间啊，我看了一下。对，我们宿舍的一个设计就是一个双淋浴间、双卫生间的一个设计啊，还有我们的双胎盆也是干湿分离的。这一个宿舍是六个？对，有6个孩子。对，但这样的设计以后呢，相当于住在一个3人间里面了。你看孩子们把这一块保持多干净，随便哈，我用手擦一下，你看一点灰尘都没有，这也是我们希望孩子能够做到的，一屋不扫，何以扫天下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孩子们的床铺，你看这床铺，这个整个被单整整齐齐。对，没有一点褶皱。在我们高一新生报到前会有一个军训，对，一方我们的教班会教他们叠被子，我们生活老师也会教他们。这个被子叠的，你看，就是希望孩子们能够有这样的一个自主管理、自主生活的一个能力吧。每一个房间都是这样的哈。对，规格都是一样的。我看这走廊里面还有电话。是的，因为我们要求学生是不能带手机的，但是我们外地的学生如果特别有特殊情况，那么要把手机交给我们的班主任老师，就是统一管理。对，所以在开学前我们会给家长和孩子办一张电话卡。我们每个宿舍都有好几个电话机，当然我们生活老师和班主任那边也可以进行沟通和联系。每一个宿舍一个电话吗？每一个楼层都有好几个电话机在我们的走廊上面的。就可以打吗？反正对孩子插卡就可以跟家长联系了。这边都是高中部哈，他们本身一天的学习下来也很紧凑了，也没有那么多时间去做额外的一些项目了。对，就给家长打。
孩子们是每周都回家吗？我们这边的话是双周一回，中间会有一周在学校里面进行相应的一个学习。那比如说洗衣服怎么办？洗衣服的话我们还家长也不用担心，除了内衣内裤自己洗外，我们这边有一个洗衣房的，是孩子们的一些大件衣物可以在这边安排。哦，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桶。 对，如果我们早上孩子们来不及，可以把衣服放在桶里面标记好，我们的生活老师会帮他们洗的，会统一洗哈。